大家好，我是君主，欢迎来到我的参数分析节目。今天讲一款机身相对轻巧的游戏本，来自于联想最新发布的拯救者 Y7000X 2026款。很多人都关注这款新品，也有很多人点名想听我讲这款产品。主要的原因就是很多选手呢希望可以把高性能的笔记本装进双肩包里面，因为它是要比很多主流的16英寸的笔记本要小一点，而且要轻一些，所以说它还是有吸引人的点的。那看完这个视频你就知道这个产品适不适合自己了。无论你是游戏的需求还是办公的需求，你看完这个视频大概就有数了啊。那首先呢，我们还是先说一下，拯救者在联想里面属于一个比较偏高端的一个子品牌啊，拯救者算是一个系列了啊。那么它在线下的售后门店呢，就会有一个优先通道，就告诉你免排队，实际上就是可以排在一些3-5千笔记本电脑用户的前面啊，大概就是这样一个意思，就是告诉你了，如果人少的时候呢，你就不用排队啊。那么同样购买拯救者的笔记本呢，也能享受另外一个尊享服务，就是假设你觉得你这个硬盘内存条是不够用的，比如说这款 Y7000X 它就是 16G 的内存嘛，你想扩展到 32G 什么的，你带着你的内存条，带着笔记本到联想的售后服务门店，他的师傅会免费给你拆机安装好啊，这是它的一个尊享服务啊。那么这款机器也一样预装了正版的 Windows 11。其实也有正版的 Office 啊，我这只是跟你说一下，有很多机器呢，就是现在有一些游戏本呢，它不送正版的 Office 了啊，这个所以说还是要提前讲一下的啊。正版的 Windows 11和 Office 3件套 ，Windows 系统通常都会给你正版啊，但是 Office 有的机器确实已经不送了，所以说这一点我还要特别说一下啊。好，我们还是先说一下外观的部分，1.95千克确实是比较轻的啊，它是一个15.3英寸这样的一个屏幕大小尺寸，整个机器呢是小一圈的，所以说它可以把这个机身做的稍微轻一些，金属加上塑料的材质啊，那么金属就是顶盖啊，那它是金属这样一个材质，键盘那一面其实就是塑料的了。然后它的喷漆是比较讲究的，采用的是一个丝绸漆，官方是这样的一个叫法。那其实就是说比较有细腻的感觉，然后不容易沾指纹，尤其是请注意这个白色。白色相比于这个黑色啊，是更不容易沾指纹的痕迹的。所以说，如果你希望有一个比较清爽的外观啊，不想上面留下你这个出汗呢，留下指纹的痕迹，你就选白色啊。当然了，黑色会显得更加深沉和低调一些啊，白色呢就稍微有点亮，对吧？因为它是一个浅色系的。所以说颜值这一块也算是各有取舍了。如果说你怕不耐脏，那你就选黑色；但如果你讨厌沾上那个指纹的痕迹，那你就选白色，是吧？然后这里说一下，虽然呢机器本身在游戏本当中呢算是比较轻巧的，但是呢它的电源适配器依然给到的是一个分体式245瓦功率的这样的一个分体式板砖电源啊。那么这个点，如果说你真的要外出携带的话，你还是要配上它拯救者有一个170瓦的，有一个快充头，也是他们自家卖的，我就不多展示了。我这里展示的是这个机器随机附赠的东西啊，245瓦的分体式电源啊。那么通过这个功率，我们也能看出来它的性能释放其实是不会很差的。那一会儿我们再看看具体的性能啊，还是先说一下它外观的部分啊。单手开合是没有问题的，而且单手开合可以达到180度啊。那可能有些办公的人群就喜欢这样的一个180度开合，然后开合角度大一点，然后再加个笔记本支架什么的啊。那么它开合角度是非常大的，从而也能看出来它这个屁股的设计，就是尾部这里没有特别突出，对吧？就不是特别大的那种。所以说整体来讲，这个外观呢比较克制，比较内敛了啊，就不是说特别扎眼，一看就像游戏本那种感觉啊，它并不是这样的。虽然说它外观印的是一个你看拯救者的一个 logo 啊，虽然是拯救者的 logo， 但是你看一看上去呢，你并不觉得它是一个打游戏的东西，对吧？你把那个彩色的键盘灯给关掉之后呢，你还会觉得是拿来干活用的那种感觉，是吧？好吧，让我们看一下这个外接的接口方面啊，采用的是3个 USB-A 口啊，尾部还有一个啊，两侧有，然后尾部还有一个。然后呢，它的 C 口给到的规格呢还是可以的，2个 C 口在左侧，首先呢都可以支持到140瓦的私有协议 PT 3.0 的快充啊，这个都是可以的。你比如说你用它拯救者的那个快充头，就是用插在这个左边的 C 口的啊。那么2个 C 口是都支持的啊，然后其中一个还是雷电4啊，40G 这样的一个速率啊，然后当然了，它是一个核显输出的啊 ，iGPU 啊，它是一个核显输出的。另外一个 USB-C 呢，虽然是10G 速率的，但是它是 DP 2.1独显输出的 DGPU 啊，独显输出的。也就是说呢，你外接独显输出，你就可以用第2个 USB-C 口，就是下边这个。啊，看到了，是下面这个啊，就是10号，它这里都标给你了，1、2、3、4、5、6、7、8、9、10啊，10号就是下边这个 C 口，也就是说这2个 C 口的规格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外接也都没有什么问题啊。但是它尾部这里呢，其实还有其他接口嘛，对吧？比如说 HDMI 40G 速率的啊，它也可以独显。
那其实用 HDMI 可能在尾部会更方便一点啊。那尾部除了 HDMI， 还有电源接口，就是单独的电源接口啊，它就不是说占用一个 C 口的那种电脑了，它是专门尾部有一个电源接口的。然后电源接口旁边呢还有第3个 USB-A 口。那么我现在看到的数据不统一，比如说我现在这张图呢是联想官网的，那么这个 USB-A 口呢写的是 5G 速率的啊，因为它这个官网展示这个图呢是5060的版本，251HX 加5060的版本，那其实它还有5070的版本，对吧？那么我看到有的大媒体也拿到的机器呢，第3个尾部的 USB-A 口是10G 速率的啊，那么这一点可能有所不同，大家到时候可以鉴别一下，或者说看看核实一下是不是这样的啊。有的媒体呢是10G， 有的媒体呢是5G， 官网的5060的版本呢是5G 速率的这样的一个 A 口，也就是说，目前我了解到的信息，3个 A 口都是5G 速率，没有10G 的啊，没有10G 的，但是 C 口的速率都是比较快的啊 ，C 口的速率都是比较快的。如果你大量的传输，比如说往硬盘里啊导什么文件啊，导的几十个 G 啊，或者说导一些很多的图片的时候，大的文件，那我就建议用 USB-C 口来进行传输啊，有线传输。然后还有一个1000兆的 RJ45 的有线网口啊，是在侧边的，因为它模具的设计呢，只能让这个1000兆网口在左侧，然后右侧呢是放 USB-A 的啊，是它模具的设计薄厚受的限制啊，就薄厚的话，只能这样去设计，把网口放在左侧。然后我们看到啊，接口的规格下面是有一行小字的，我给大家复制到这里了啊，就是左侧啊就告诉你支持啊，它这个私有协议对吧？然后支持 PD 的 PD 快充啊都是可以的，就算你不用私有协议的，它也支持到100瓦的 PD 快充。然后它就告诉你了啊，这个快充头也是联想自家的啊，拯救者 C170啊170，你就如果说外出携带你需要的话，你最好配上这样的一个快充头，体积就会减小很多啊，你不能带那个板砖来回走对吧？好，然后呢这里还有一个摄像头的电控开关，就是说它不是用什么物理拨片或者说键盘上的按键开启摄像头关闭摄像头，是通过侧边的一个电子开关，这个图比较糊啊，但是大家知道这个意思就行了。在这个耳机口的旁边啊，耳机耳麦口的旁边有一个电控开关，你用它来关闭摄像头，防止别人偷窥和破解你的摄像头啊，偷窥你的隐私什么的。但是呢这里有一个比较尴尬的地方，既然说到摄像头了，我就得讲一下哈，这台机器没有人脸识别解锁啊，我先说一下啊，先打个预防针，这台机器没有人脸识别解锁啊，就是说你关闭它不关闭它都跟人脸解锁没有关系。有的电脑呢有人脸识别解锁，你把摄像头一关啊，那个人脸识别也就用不了了啊。但是这个就不涉及这个问题啊，因为它没有人脸识别解锁啊。然后呢，无线连接方面采用的是英特尔的 Q 的网卡，这个网卡的素质是比较好的。虽然不支持到 WiFi 7啊，但是它这个 WiFi 6E 呢也是比较高速、比较稳定的，所以说不需要担心这个问题啊。蓝牙也是 5.4 的，最新的蓝牙耳机啦、鼠标啦、键盘啦都可以完美的连接，速度都是比较快的，这个都没有什么问题。那我觉得接口的数量和规格上，除了 A 口没有一个10G 的，就是目前看到的数据是没有10G 速率的稍微有一点点慢啊，对吧？虽然数量挺多的，你插这个比如说外接键盘、鼠标这些外设倒是可以的啊，但是速度不是特别快，你就需要用 C 口来高速的传输数据啊，就唯有一点点这种小缺憾，其他的方面我觉得给的都还是可以的啊，数量和性能给的还是可以的。好，然后呢，打开盖子了，我们就看一下键盘这一侧 ，C 面这边呢都是塑料的机身了，但是它一样啊用了 A 面顶壳的那个丝绸漆这样一个工艺啊，它这个工艺比较统一，都是类肤的这种感觉啊，用了丝绸漆的工艺，也就是说它的质感给到的还是不错的。那么 C 面，那么我给大家展示的是白色的版本，它当然还有个黑色的版本啊。C 面这个塑料呢，其实倒也无所谓，因为它喷了类肤涂层呢，感觉还是不错的。主要是看它这个键盘的布局是吧？这是一个15.3英寸的屏幕，这种小一圈的屏幕呢，往往它的键盘因为尺寸的关系也会缩小一点啊，稍微缩小一点，就不是那种完完整整的全尺寸，就是比16英寸的版本的那些电脑呢，稍微小一圈的啊。但是我们看到了它的右侧是吧？数字小键盘非常科学合理的一个布局，零键、回车键、加号键都是比较大的，还有一个下沉式的上下左右，对吧？那么对于学习办公的群体就非常喜欢这样的一个布局了，连右侧的 Shift 都没有砍半，对吧？都是一个正常的大小。那我觉得对于学习办公的群体来说，就会非常喜欢这样的数字布局了啊。但是在这种比较适合打游戏的电脑上面，喜好就因人而异了。有的人喜欢数字小键盘，有的人他不需要，他反而喜欢居中的全尺寸的那种大的键盘，这个喜好就因人而异了啊。因为坦白说，这个机器可能更多的还是适合游戏娱乐啊，因为我后面会讲到为什么啊。所以说，如果你把它作为一个
办公学习的定位呢，这个键盘的布局是非常好用的啊。但是如果你把它作为一个纯游戏的类型的话，也许它不一定让所有人都喜欢这样的一个布局啊，这里还是要说一下的。然后我们看到这里啊，依然保留了一个快捷开启小计算器的功能，就是 Windows 自带那个计算器的一个快捷按键啊 ，F12 这里啊，你看它都是保留了，包括一键截图这些，它这很科学的键盘布局呢，反而非常适合学习办公来用啊。但是大家可能已经注意到这里了啊，电源按键圆圆的在这里它是没有集成指纹识别的，再加上我前面说的什么也没有人脸识别，对吧？也就是说这个机器指纹和人脸都没有。指纹和人脸都没有，这可是一个接近万元的机器了。你两个应该给一个嘛，对吧？你看你这个键盘是不是特别适合办公？可是你一个生物识别没有，就意味着这个机器你要解锁就只能输密码，或者你嫌麻烦，你干脆一设置把密码直接取消掉了啊。可是这样的话，它还适合商务办公吗？对吧？这就是一个小小的疑问了。所以说，如果你把它作为一个商务办公的机器的话，它的商务属性肯定是不全的啊。可是你们又看到这里了，对吧？1.6毫米的键程，打字的回弹，感觉还不错，是吧？你说是不是有点矛盾呢？那打游戏是不是也可以用这样键盘？当然是可以的。但是这么小的尺寸，你想打游戏打得爽的话，你肯定还是要外接一个键盘会更爽一些嘛，是吧？大概是这样的。但是呢，你用来打字、办公、写稿子，这个1.6毫米的键程还挺舒服，而且它有数字小键盘，是吧？都挺方便的啊。就又有点那种商务办公的属性在了，因为这个键盘打起字来还是挺舒服的。然后呢，这个键盘还支持彩色的灯效 ，RGB 的键盘背光，它不是纯白色那种。一般商务办公的笔记本用的是纯白色那种可以亮一点，可以暗一点，就是。那么这个是彩色的 RGB， 也就是说它还是游戏型的属性，是吧？就稍微酷炫一点那种感觉，灯光一亮就闪闪的，好几种颜色是吧？所以说你是怎么给它定位呢？就还是那句话，你拿它干什么，它就是什么。对不对？你用它来学习办公，那它就是办公学习的本子；你用它打游戏，那它自然就是游戏本。只是没有指纹识别，没有人脸识别解锁，我就觉得商务属性是有所欠缺的，是吧？好吧，那么接着往下看。那么打开盖子之后，肯定要看屏幕这里啊。那么上面这个摄像头，其实我刚才已经说过了，没有人脸识别解锁，也没有物理那种防头盔的拨片，是通过侧边的那个开关的，是吧？好，然后摄像头就说到这里，还是看屏幕本身。首先，这是一个 OLED 屏幕，这也是这个机器可以做的稍微轻一些的最重要的原因之一啊。OLED 它本身就会比较轻巧一些，就不像 LCD 或者 IPS 屏幕那种LCD 的屏幕呢就会稍微厚重一点所以说整个屏幕的组件就是比较轻的，但是。这个机器它没有做抗反射，也就是说这个机器带点那种 OLED 哈哈镜的那种感觉如果你介意反光你介意照镜子这件事情，那它肯定就不适合你拿来办公了这一点我还是要明确的要说一下的。都是联想自家的东西，对吧 ？ThinkBook 它是雾面屏，抗反光的。X1 Carbon 那种超贵的15000那种机器，它做了抗反射。连 Yoga 也不支持抗反射，对吧？那么这个也不支持抗反射，所以说你真的是拿来学习办公的话，这个屏幕反光是需要你考虑的一个点需要你考虑一个点。那么对于很多人打游戏倒是也不太介意，对吧？把屏幕亮度调高一点，好像也能够接受，这个接受程度也是因人而异的了。屏幕分辨率还是很清晰的 ，2K 这样的一个水平，亮度也是很高的SDR 的情况下可以达到500尼特这样一个水平。我看很多人实测是超过500尼特的，但是中心点位通常是超过的。那么可能往旁边扩散一下，也大概就这个水平吧，平均500尼特这样一个水平。然后呢，它 HDR 的亮度宣传不都是这个吗？宣传 HDR 都是1000几百、1000多这样的，我就不多说了。它是一个 OLED 屏幕，而且有潘通调色，就是人的肤色什么的可以还原的比较准确一些。那除了亮度本身达到 OLED 水平之外呢，它也达到了一个 OLED 的一个比较好的色准，它的调色做的也可以，比如说可以通过它内置的软件 X-Rite 直接调节它的色域。sRGB 啦 P3 啦 Adobe RGB 啦，这些都可以通过它的软件直接调节色域切换的直接色域切换。那么这一点做的还是不错的有一些图像类的工作也可以拿它来完成，包括你看电影包括修图什么的，剪视频呢，它这个色彩表现应该还是不错的那么至少它保证的是 OLED 屏的亮度和色彩的表现，这一点还是不错的它的优缺点并存吧。刷新率呢165赫兹，可能有人觉得游戏本165赫兹好像不是很高但是这个 OLED 屏呢，它本身响应速度会快一些，它这个165赫兹呢，可能是要比一些 IPS 雾面屏的那种什么165赫兹的要强一些要强一些。所以说它这个游戏表现应该是没有什么大问题的。虽然说不是什么240、300的但是这个 OLED 屏的165赫兹用来打游戏，其实对你来讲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除非说你已经习惯了用那种300赫兹的屏，会觉得它有所欠缺那还是会稍微差一点的，是吧？0.3毫米的响应那么这个东西大家都说自己低延迟，这个屏幕其实还有很多规格，我就不需要念了就是对这个很多人选购没有什么太大影响的，比如说 True Black 1000
给到一个比较好的 HDR 的播放效果啊，这个东西只是 OLED 能够达到一个比较好的素质啊，但是这个优缺点并存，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去取舍。好，屏幕就说到这里啊，扬声器我不多说了啊，一会儿看这个拆机图啊。好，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核心性能的部分了，这里还是有点说到的，配置差异是存在的。比如说先讲 CPU 好了，你们看到这里写的挺乱的是吧？先讲 CPU， 两个版本高低配啊，分高低配，一个叫酷睿 Ultra 7 251HX， 一个叫酷睿7 245HX。可能人一看这个酷睿7 245HX， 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对吧？就是很陌生啊，它怎么也叫 245HX 的？命名跟 Ultra 很像啊，但它好像又不是 Ultra 是吧？但其实工艺都是一样的，都是用的是第二代酷睿 Ultra 的工艺啊，能效比的表现也都是差不多的啊。主要是呢，它只是在 Ultra 5 245HX 基础上砍掉了 V Pro 企业的功能啊，那性能都是一样的啊，性能都是一样的。酷睿7 245HX 的性能几乎就等同于 Ultra 5 245HX， 所以说你可以把这俩理解为一个是 Ultra 7，一个是 Ultra 5的东西，这不就分出了高低配了吗？对吧？那 Ultra 7和 Ultra 5这个酷睿7，它俩差在哪儿呢？主要是差在多任务的处理以及缓存。那么这样的话，我可以告诉大家，实际的感觉上啊，它俩的差异大概能差个30-40%的水平啊，其实差的也不少了。就相当于 Ultra 5和 Ultra 7之间的一个差距啊，怎么说呢？在哪里能够体现出来呢？首先，你打游戏的话，电竞网游的选手，这个 251HX 就要更好了啊。第二，多任务处理的时候，这个 Ultra 7 251HX 就要明显的要好一些啊。单核单任务，比如说用 Office 什么的啊，传个文件、看个网页啊，看看视频什么的，这些都没有什么很大的影响啊。主要是在考验 CPU 多任务处理的时候呢，这个 Ultra 7 251HX 就会明显的要稍微好一点啊，是能够有一点点感知的啊，因为它实打实的要多了4核心和4线程。啊，这个东西是实打实的，在硬件物理上是有差别的啊，不仅仅是改名这么简单，缓存也是不一样的。那可能有人就会说了，哎，我就用来打黑神话悟空啊，就打3A 游戏的话，它俩差别大吗？那差别就不大了。如果你只是打3A 游戏为主的选手啊，平常的比如说 PPT 了 Excel 都是简单的啊，用简单的 Office 需求，不是高负载的，也不用多任务多开，不是这种情况下的话，打3A 游戏他们俩几乎一样。啊，所以说你只是追求游戏性价比的话，你也可以直接选最低配这个版本，就不用选这个 Ultra 7了啊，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差别。那可能有的人会说了，哎，我要搞生产力，我要剪辑什么的，那我选哪个呢？那你还是选 Ultra 7这个。你要真拿来干活的吧，可能也不选这个7000X这个机器了。那有的人就是看重轻巧，对不对？那我就想用它来办公，可以。那最好还是选251HX Ultra 7的这个版本，多任务处理能力更强，甚至你剪视频呢，导出的速度也是这个会更快一些的啊，导出的速度也是这个会更快一些的。批量处理一些图形任务的时候也会它快一些，因为它的 CPU 算力会更好一点啊，大概差个30-40%这样的一个性能差距啊。那么纯打3A 游戏的话，哎，你就直接选低配版就没有什么影响啊，跟高配版的3A 游戏水平差不多。为什么呢？因为我指的是同样搭载5060的情况啊，同样搭载5060的情况，8G 显存，对吧？都是满功耗，都可以把5060跑满。但是这里就出来了一个问题，可不可以选更高阶的显卡呢？是可以的。如果你选 Ultra 7 251HX 的版本，你就可以选高配的5070 12显存的版本啊，12G 的显存在显卡性能上又比5060高了30-40%。啊，又高了30-40%，具体体现在哪里呢？除了很多人都知道啊，就是不怕爆显存了嘛，12G 显存的话就更游刃有余一些，比如说剪 4K 的视频啦，对吧？然后打游戏同样是打3A 游戏，你选5070 12G 显存的版本，它就可以更高一些帧率，更稳了。比如说你打什么黑神话悟空，可能你用5060玩的就能够90帧，是吧？那么你用5070可能就130、140帧，大概这样的一个水平啊，这帧率就更高了嘛啊。然后你剪辑工作的时候也不怕直接显存崩掉啊。那么真正考虑生产力，可能还是不会考虑像7000X这样的机器啊，就是可能还要更强的机器，对吧？但是如果说你考虑到这种办公啊，包括游戏的性能表现，你想用更好一点的显卡的时候，5070 12G 显存的版本很显然就更适合。但是你选低配版酷睿7 245HX 处理器的话，它是没有5070这样一个配套的啊，它只能配5060啊，就是这样的一个搭配的选项。你选251HX 才能选5070啊，就这个东西不一样。很多电脑卖的5070呢是8G 显存的版本，所以相比于5060是没有什么提升的。但是它这款配的是12G 显存的版本就不同了
就不同了啊，这个东西就提高生产力，也能提高游戏的帧率的啊。好吧，那么就先说一下这个是核心性能的不同 ，CPU 和显卡。然后呢，这个显卡是可以支持到一个智能切换模式的，集成显卡、独立显卡之间不需要重启，你只需要通过 NVIDIA 控制面板就可以直接切换到独立显卡的模式、集成显卡的模式啊。那么这一点还是比较方便的，属于热切换啊，不用再重新启动。好，然后说一下内存和硬盘。首先，默认给到你一个是1TB 的 PCIe 5.0 的硬盘，很多人拆机看了，就有些媒体已经提前拿到机器，是1联的一个 PCIe 5.0 硬盘，跑分也非常的高啊，性能确实很强，无愧于这种游戏本啊，确实是高性能硬盘。然后呢，它装载的是2242的槽位，就是出厂给你预装的盘位是在2242的这一个槽位的。啊，就是 PCIe 5.0 的那个硬盘是给你装在这个2242的盘位的，它另外给你一个扩展位是2280的，兼容性是比较高的啊。但是给你扩展的那个位置是 PCIe 4.0 的速率啊，那么这一点大家可能有很多人是不知道的，也有很多媒体是没讲的啊。这一点我还是要跟大家说一下，有的讲了，有的没讲，所以说我这里给大家补上啊。预装给你的是 PCIe 5.0， 这个硬盘规格比较高，但它是2242的，给你2280的空位让你去扩展，但是你能扩展的是 PCIe 4.0 的这个空盘位啊，那么这一点还是要清楚一下。然后给到你的内存条是一个6400的这样一个频率的 DDR5 16G 啊，16G DDR5， 那么可能对于很多人来讲 16G 还不够用，对吧？但是它这个机器现在就只卖 16G。我还没有看到 32G 的版本啊，还没有看到 32G 的版本。后续有需求的自己加装啊，自己加装。就像我一开始说的，拿着内存条，拿着你这台笔记本去联想的售后服务啊，把这个机器给他，你帮我装上啊，他就给你免费装啊，因为你用的是拯救者，享受尊享服务啊。好。然后看一下这个 CPU 啊，显卡能跑多高的功率，是不是能把性能跑满？首先，在你不用独立显卡的时候啊，你依赖 CPU 的算力的时候，它可以跑到100瓦啊 ，CPU 的功率很高，可以跑到100瓦。无论你选的是高配还是低配，都可以跑很高的功率。那么这个性能是非常强的。如果说你需要跑一跑数据了、大模型了啊，就是在这种情况下，不用 AI 的情况下啊，不是 AI 大模型，就是比较强的 CPU 算力的模型，数据分析处理的时候要快一点的话，你就跑到最高的性能模式，然后它最高可以飙到100瓦，关掉独立显卡啊。这种情况下，那么CPU 独立显卡同时工作的时候呢，它是宣传170瓦这样的一个满血释放，但是其实是 OK 的，没有任何问题，符合官方的宣传。在它预设的超能模式下啊，它有一个性能模式的切换嘛，用 FN 加 Q 对吧？那么超能模式它是54瓦的 CPU 加上114瓦的独立显卡，也就是说几乎是跑满到了啊，跑满到接近170瓦这样一个水平。那确实是能把显卡是跑满的，无论是5060还是5070都能够跑满。那么这一点还是非常好的，性能能跑满才是最重要的，对吧？因为这样的笔记本最重要的就是性能表现。但是在这个时候呢，风扇的噪音会稍微大一点，是超过50分贝的水平的，是50分贝的水平的。那么风扇的声音会比较明显的听到啊，就声音稍微大一点。但是它还有一个野兽模式，就是次一阶的这样一个性能模式。这种模式下，独立显卡依然可以跑满，还是可以跑到114瓦。那么这一点还是非常好的。很多人打3A 游戏又不想听到风扇声音的时候，就可以用这个模式。CPU 呢稍微弱一点，这个时候 CPU 只能跑到34瓦这样的一个水平，稳定在这样的一个水平。那么它这个时候就不是170瓦了，对吧？很明显差了20瓦的水平嘛。但是呢，游戏也能玩，视频也能剪，对吧？可是如果你想要最好的性能，就是需要风扇声音大一点啊，54加114瓦这个超能模式。那么可能对于大多数人平时会开这个模式，我觉得，因为这个时候才能完整的发挥出来啊，包括游戏的帧率的稳帧，对吧 ？low 帧什么的，也许还是超能模式会更强一些，因为体积受限吧，它就不像有一些机器动不动干到200瓦，对不对？就有一些更加厚重的16英寸的机器可以干到200瓦啊。那么这个机器170瓦已经很不错了，让我联想到 ThinkBook 16加，对吧？大家有没有想到这个机器呢？其实有点差不多的感觉，是吧？但是那个 ThinkBook 呢，用的是 Panther 这个平台，是今年的，而且不是 HX 的处理器，对吧？那么这一款用的是 HX 的高压处理器啊，它们还是有的本质上的一些差异的，好吧？核心性能呢，就先说到这里啊。好，我们看一下这个拆机图，采用的散热规模是2个大风扇加上4个热管。我们看到上面有3个热管啊，跟风扇连着的，下面还有个小热管在这里啊，它是连着南桥的啊，这是给南桥进行一些散热啊，那考虑还是比较周到的。整个散热规模呢，内吹式啊，内吹式从底下进风啊，然后从屁股那里出风，内吹式的散热来压170瓦的最高功耗啊。那我觉得这个规模还是 OK 的啊，规模还是 OK 的。然后 16G 内存条装在这里，有2个插槽啊，有2个插槽，你后续可以再加一根 16G 的。然后网卡放在这里啊，不是叠叠乐了啊，不
是跟硬盘叠叠乐，因为硬盘2242的PCIe 5.0是装在这里的是装在这里的，然后左边的硬盘位在这里。它是分开的它不是跟网卡叠叠乐的，所以说这一点网络的稳定性应该还是不错的加上它本身网卡规格给的也不错是 Killer 系列的这样的一个网卡好吧，那么扬声器大家看到了吧？听个响这种小单元是吧？你看它官方都不敢宣传，只宣传个音效是吧？音质就很一般了就听个响的小扬声器这种机器通常不会给你很好的音质那你就戴耳机用吧，开那个超能模式，然后戴个耳机就不怕风扇转了是吧？然后电池的给的还不小虽然是个游戏本，给到80瓦时在这个尺寸下给到80瓦时的电池容量，挺大的很多商务本都没给这么大。有些办公本子可能才给到70、80这样的一个容量那么这个本子是给到80瓦时的。那其实这个机器因为它采用的是一个高压的处理器嘛，坦白说不插电的时候呢，它的续航也不会很好，因为它是一个高性能的机器，这一点就做出了另外一个区分，跟真正办公的电脑相比是吧？因为我开头是不是就说了，可能有的人因为它比较轻便，所以说是不是拿来作为一个商务办公的电脑呢？或者是作为干活用的机器呢？那其实它的离电性能也 OK 性能是 OK 的，但是它的续航就不会那么强，因为它可能大概就是个3、4个小时这样的一个水平可能也就3个多小时就结束了3个多小时可能就结束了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离电续航的成绩。因为它不是那种低压或者标压的 CPU， 它是一个 HX 高压的，专门用来跑高性能释放的这样的一个机器所以说大家通过这样的一个散热规模，它的这样的一个配置，能够清楚它产品的定位和适用的人群好吧，拆机图呢也就看到这里，这个机器就给大家讲完了。Y7000X 分为高低配的版本，无论是 CPU 和显卡都有的选但是如果你选的是酷睿7低配的 CPU 呢，你就只能选5060就是 Ultra 7的251HX， 还可以选5070 12G 的版本，就根据你自身的需求来选择了我认为呢，下一代的产品把那个抗反射给加上，把屏幕不反光这个东西做好一点，就会更吸引人一些，好吧？希望这期视频对你们能有所帮助，可以给我点点赞，点点关注，我会把它挂到评论区。喜欢黑色还是白色，需要什么配置都可以自己进行选择。我们下期节目再见。